朋友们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中国广东深圳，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啊，是深圳的中心城区之一罗湖区。然后大家能看得到吗？前面这里有一座山，这个山看上去还挺高的，上面有一个广播塔，这个就是深圳非常有名的梧桐山，这个也是深圳的最高的山。然后下面啊，这些高楼林立啊，建设的非常的繁华，这个也是深圳。然后我们再对比来看一下右边这里啊，这里也是一座山，但是这一个地方虽然跟深圳是近在咫尺，连为一体，但是它却并不属于深圳，它就是咱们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土地。然后其实在这个地方这个位置啊，这里有一条小小的河，这个河就是深圳和香港的界河，这条河不大，非常的小，也不宽，这个就是深圳河。再然后这一边啊，都是这个中心城区市区。我现在在这个位置啊，我现在这个位置其实就是罗湖区这个边境这一块的一个高档小区。有多高档呢？至少是80,000左右的单价啊，这个房子。大家看到没有，这里就是咱们内地和香港的一个口岸，莲塘口岸。然后我再往这边来，这一整片都是香港的地方。然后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到了，这个山上突然之间你看就这么大一白片的，好像是在搞开发，这是一个大工程啊。所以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已经有一个初步的规模了，这个规模还是挺大的。看这个山，从那个山上下来到这个下面，这个很大，看上去规模是很宏大。我可以说啊，这个地方啊离深圳市区非常近，最近的地方直线距离只有300米，就是那边有个什么声响，这边都能听得到的，这样的一个概念。你们不信的话，我现在把镜头拿近了一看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工地上的车子啊，还有上面升起的一些烟雾，我们都能看得清清楚楚。然后这里就是正对着这一个口岸，也是正对着深圳的市区。大家再看一看，在深圳边界这一块，很多地方一眼都能看得到这一个公示的场地。整个沿着这一条深圳河，这延绵多少公里，都能一眼看得到对岸的这个公示。这个口岸的话也是经常有出入啊，有这些车辆出入。反正就是不知道是什么工程呢，很令人费解啊。现在大家看，这个是非常清楚的，一眼看得到。我就在这个深圳这里，你看是吧？好了，不知道大家对这个事情有什么见解，大家可以在评论下方交流讨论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。谢谢大家。